分，然后今天晚上的11:59之后，我就可以离开这个地方了。我今天已经跟酒店讲好，我12:00过后我就会走了，所以我现在来打包行李。虽然只有7天，但是我还是蛮佩服的，我怎么可以如此均匀的把我的物品散落在这个空间里呢？他们在我隔离结束前还要视讯会议。接下来就5分钟下午隔离预备啦。没错，这个麦好大个。大家看到这个熟悉的背景，是不是跟我一样很兴奋呢？我昨天大概1:30的时候回到家吧，然后稍微瘦一下，洗个澡，才3点了，所以我今天就光明正大的睡到早上，中午12点。今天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计划，但是最大的目标就是我要收拾好家里，因为我一个半月不在，所以其实累积了很多的灰尘，导致我从昨天就一直过敏到现在。我在开机的前一刻都还在打喷嚏，但是呢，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下我最近收到的 Ana Luisa 的视频。那这个月很多人都问我的视频在哪里买，我有一些大牌的视频，然后我也有一些比较平价的视频。那 Ana Luisa 算是我自己之前也跟你们分享过嘛，他们家的视频是我觉得算是在平价的视频中，从质量设计到一些品牌理念都是我很喜欢的。之前其实我自己也有自购过几次啦，先拆第一个。其实我都已经戴过了啦。首先第一个是这个叫做沙雅的项链，我先戴上去。哇哇，我现在要怎么戴？哦，成功了。Nice， 这个真的就是我平日佩戴的频率跟机会都很高的一款啊。它的颜色是白色跟金色，然后设计也是很简约的一个小花这样子。其实像这个有一个单颗坠饰的项链，我就比较少会再去叠搭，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更能够凸显出你整套衣服的一种就是优雅跟气质感，若有似无的点缀这种感觉。哦，第二个也是我很喜欢的，第二个一样是这个小花造型，它叫做 Rowena Bracelet。 手链的话我就蛮喜欢这种虽然简单但是有一点丰富跟层次感的感觉。最后一个我这次选的都是真的比较简单的款式，是这个，是这个叫做 Celine 的戒指，很简单吧。对我来说戒指有分两种，第一种就是比较 statement piece， 像是我上一次购入的这个，就是 一眼看过去你就是 oh my god 你在那里这种感觉。第二种就真的是这种你第一眼看过去可能不会特别注意到它，但是你仔细看它又是一个很微妙很优雅的存在。像我今天穿绿色嘛，所以其实我戴这个戒指整套这样搭我也觉得很好看。然后顺便提一下，他们家其实是走一个蛮就是环保的路线，就是你们如果收到它的包裹的话，它就是一个纸盒子，然后里面也没有什么太多塑胶的包装什么的。那他们的饰品套也是用这种比较厚的帆布去做的，所以它除了保护好饰品之外，其实我觉得装一些小东西也还不错，你们摸起来的感觉你会觉得蛮扎实的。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都可以上 Ana Luisa 的官网去看一下有没有自己喜欢的款式。那另外呢，我这边有准备一个 promo code 给大家，可以有 10% off。 那当然详细的TMC 我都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参考一下。I know that I'm well
been a perfect guy. I can't have a bad temper, make a big fuss and cry. And I know that lately it's been hard. We had a bumpy ride. But if you give me one more chance, I make it up for life. So if you want to come back home, I will cook you something. Hello 大家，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那种困扰，就是晚上我们在床上可能看影片啊，玩手机啊，然后手机又没有电的时候，然后就会很可怜的窝在同一个姿势这样子玩。是不是？那我上次回台湾的时候开始用这个 Native Union 三公尺长的 Night Cable， 我客厅其实也有另外一条，就是它也是非常长到我真的我坐在哪里基本上都可以充到电。然后像我是一个电子杀手，所以我之前很容易会把前面这个凹坏掉。那因为这边有重量，所以这边就卡得很好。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懂我的意思，但是我必须说，我自从有了它之后，我是真的觉得我的人生光明了许多。会不会有点太夸张？这个礼拜呢，我会做一个快闪的团购，就是从7月31号到8月5号，那你们只要用我的 promo code 就可以有88折。与其像我之前可能就是不断的在买充电线，然后它不断的坏掉，不如就投资一个好一点 quality 的东西，然后一次给我改善我们滑手机的困扰。真的好用呀、yeah， 这只是一个 announcement， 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去看一下。给大家看看我从台湾带回的什么。我的行李重大概很大一部分都是这个人。大家有没有觉得黄色包装很眼熟？这是平常包什么桃子啊、苹果的那个 puff。我这带了三罐维力炸酱回来，然后其中一个要给 Agnes， 因为我知道她喜欢吃维力炸酱面。然后另外呢，因为我很喜欢吃那个剥皮辣椒鸡汤，但在香港超市很难找到剥皮辣椒，所以我带了两罐回来。我之前在台湾的时候就有看到我家附近有开了一间新的 cafe， 所以我想说过去碰碰运气，看有没有位置，或者是今天有没有开，然后晚一点可能要再去买个菜，因为我现在冰箱是空的。回家真的好开心。管理处领了包裹，那个 Olay 的精华跟乳液， Body Shop 的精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还收到一个牙膏。这个是 Anilo 的头发新产品。我适合这个风格吗？然后呢，我还要开箱什么呢？账单自己搬出来住，我觉得很大的一个挑战就是要记得缴费，有电费、有水费、有瓦斯费、有手机费，还有房租。哎，你知道每个月这样子真的很多东西呢，很多东西要记哎。哦，无需付款 ，OK，Nice。好，我现在准备拍公关屏的 story。Yep。만보면또하루를보내오늘같은날산책이라도다녀올까 But I feel so lazy Yeah I'm home alone all day And I got no more songs left to play Baby 난널我今天要来上传我今天晚上要上的影片，然后突然发现我好像还没有做那个 thumbnail。 Oops， 今天上的影片其实我觉得蛮好笑的。
party 太晚了是吧？你昨天 party 到几点？你说。嗯，昨天没有很晚，昨天到十二点。快点，你跟大家说你爱我，快点。当然爱你啦。拜拜。本来应该是要用鸡腿肉的，但是我今天跑了两家超市都没有找到，所以我就先用了鸡翅。我知道有点奇怪，但是将就一下。鸡肉鸡 tomato Swiss cheese in Doy我不知道有没有人跟我一样，就是每次要到出门之前，如果我没有事先准备好的话，我就很容易纠结我今天到底要穿什么，然后呢我也很容易会忘记我今天到底要干嘛，然后我有需要准备什么东西。例如假设我今天要去上瑜伽课，那我是不是要带瑜伽的衣服？但是如果我没有事先想到这件事情的话，我就会忘记带瑜伽的衣服，然后我一天的行程就会变得很复杂。然后我明天呢已经 foresee 到会是一个非常非常 pack 的行程，因为我明天早上要先去做出关之后的mandatory PCR， 然后晚上我还有其他的行程，所以我现在就是，对，我是要先准备好。然后因为我明天要很早出门，可是我应该不会早起到让我可以想好这一切再出门，所以我决定现在就来做这件事。所以首先我第一个是要先想我明天要去哪里，然后我要穿什么衣服，然后我要背什么包包，我包包里面要装什么东西，然后有没有什么特别要带的。如果我从包包开始选会不会比较容易啊？穿个白色的 T 恤大家觉得怎么样？还是穿个白色的衬衫呢？好像衬衫好一点。 OK， 明天简单一点，白衬衫配牛仔裤，就这么决定了。算了，就背同一个包包好了，我不想再换包包了。哎呦，好多人收拾，再来收包包。伸手要钱，身份证，手机在充电，钥匙明天拿，钱包伸手，对，然后 AirPod 在充电，香水、面纸、眼药水，带一下我的菲林相机，带个粉饼好了，还有这个强制令。好，最后检查一次我明天的 schedule。我现在看着我的行事历觉得非常的恐怖，不过呢没关系，简单跟大家聊一聊好了。其实我这次回台湾的收获比想象中还要多。我本来这次回去是因为家里有事嘛，所以其实也不是说为了放松才回家的。可是我这次回台湾，然后我就碰了很多的朋友。那我这些朋友有一些是那种几个月没有见，有些是几年都没有见。以前我有段时间就不是很喜欢跟人家去 social 或聊天，我觉得那对我来说是很消耗的事情。可是我这次就是跟很多不同的领域的朋友，他们有一些是转行，有些创业，然后有些是还在自己的领域里面努力的那种，就是有一种感觉是哇，他们都变了。那这个变不是说好像两个人之间的关系变得很疏远还是怎么样，而是因为有一段时间没有见面，在聊的时候我会突然有一种哇，他们有一点陌生的感觉，就会觉得哦，原来在这段时间里面他们已经往前走了这么多这样子。我觉得特别要 highlight 的一点，我不知道现在讲就是能不能够把它讲得很完全，但是就是我发现大家好像都跟我记忆中的他们有一点不一样，但是这是好的那个不一样。我会觉得哇，那大家就是都在往前走了，那我不能够好像一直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然后一直觉得哇我已经很努力了还是怎么样。怎么讲，就是你突破了自己的泡泡去看，你会发现大家都很努力，那你不用因为你很努力就觉得自己应该要有什么样子的待遇或是成绩。我不知道，这是我对我自己讲的话啦。我其实觉得从他们身上就我也获得很多，就是包含重新想一想自己现在的状况，然后打破我自己一直在的一个泡泡吧。如果你们身边有这样子的朋友是
有时候你跟他们相处的过程中，你会就是很想要，哇，我也会想要变得更好的这种感觉，那就真的要珍惜这样子的朋友，能够互相带来正面影响，那当然是最好的。谢谢大家又陪我回到香港了，灰尘。Is this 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You don't know true love until you're